现在的人步伐越来越快，在阅读其中一个，我觉得可以洗涤你的心灵，你可以 you slow down yourself。这本本来我要网购，然后刚好看到，哎，你们有就过来了。不要说疫情影响，真正要推广这个，拿到一本书，喝一杯咖啡，看这里面的文字，完全不一样的感觉，就是那种时光的享受。还有人肯推荐这样子的一个书展，相当难得。疫情严重，可是我觉得你不能永远这样子的等候。我觉得其实很多人的反应是他们都会觉得很开心，我终于有机会出来，就是在一个相对安全的一个公开的活动。然后这个书架它设计成就是这样子圆的，所以在整个设计和概念上它就符合了那个防御的概念，大家有一个距离，可是它同时却是被这个书所包围的。它可以让那些比较不 affordable 买新书的人啊，能够领养到一本好书。在疫情的时候呢，中心是没有开的，因为我们环保站也关了嘛，所以我们就会把书播去 Facebook， 因为还是有人要留书的，因为毕竟大家都关在家里没有东西做，有时候也是怪闷的。MCO 开始的前一两个月就有开始买，所以应该是有两年，应该有超过100本。也刚好在 MCO 里面，它扶持我很多精神上的需要。过去想找的书，然后我就一直在这边可以找得到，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关系。我必须来的地方。舒心也是舒心的谐音，在疫情肆虐的情况，书籍虽然不是民生必需品，却能够让人在充满不安、焦虑和烦闷的生活情绪中，作为安抚身心的一帖良方。这集大马慈济情要让大家看看，在疫情期间，马来西亚槟城州的爱书人如何在符合防疫标准的前提下，透过精选好书和二手书，在城市里创造人与书持续交汇的机缘。这是最新一期《城市报》，昨天才到的。哦，你们自己出版的对吗？对对对，就是我们这个团队在管理这个空间。这团队总共有几个人？五个。导读空间为了鼓励槟城人民多多阅读而用心打造，让全民得以免费享用的一个空间。这些都是非常好、非常新的这些台湾出版的书，这些都是在这本地书局什么都会买不到的。会把这个空间设立在这里，其实就是要广邀大家来阅读，就是所谓的提高阅读风气吧，这样子。当然这个事情不容易，其实老实说来这里看书的人不多，因为意识还新吧，会主动走进来的人开始慢慢有的时候，然后就开始了这些疫情。当然疫情是一个阻碍的条件啦，不过整个大环境中我们也必须认清一个事实，那个读者是肯定是慢热的。你今天是拿了什么书来交换？然后你刚才又选了什么书吗？我刚才拿的是《百年孤独》，然后我会拿那本书是因为我最近都在，其实我刚读完那一本书，然后它是在讲述这拉丁美洲的一个百年的一个家族的，像是史实这样子的。然后那本书我觉得不错，是因为我觉得我们每一个人都是孤独的，可是他在那一本书记录的这个百年的孤独比我们的孤独还要更孤独，所以我想要把这一份孤独分享给就是有兴趣的人。然后你又拿了什么书呢？我选了这本《星际科学》。就从这边拿？对，从这边。这是大家带来的，我的书都被拿完了。
我们今天的活动就是主要是给读者来换书，还不错啊，就是有阿姨也回来换书，年轻的文青也来换书，这些成熟的读者也来换书，大家都把书放下来然后拿走一本，我觉得算是一种人情的联系，或者是一个可能一份，可能你看的时候你未必有这种想法，或者是上一任主人的他留下的他的想法，只是他跟你说的话，我觉得这就是一种交流吧。所以你就看到说阅读的群体是有在的，当然我们的阅读风气是需要提升的，是肯定的。不是说就一个阅读的这一个空间啊，就很可惜哦，就因为这样子。不，其实讲现实啊，就你讲可惜是可惜，可是它的使用量其实很低的。就是在于 promotion 啊，真正应该说有活动 keep 保温一样哦，因为刚好疫情的关系也是，也就完全那个东西全部都没有办法，一个就是哎呀要做了又做不到，或者是做了又不敢做，就是。导读空间开放不到两年，最终敌不过疫情所带来的现实问题，管理层决定出租导读空间作为其他用途。导读空间负责人也特别选在世界阅读日的隔一天举办以书换书活动，让书迷们把握最后的机会好好来享用这个空间。就是很遗憾是我的第一次来，很舒服，然后虽然书不多，但是就是属于在槟城的一股清流吧。因为在 Facebook 上看到他要关了，我没有来过，所以我就上个星期特地带孩子过来，然后过来的时候发现到宝藏哦。本来以为是没有绘本的，就是属于大人的书，而且是那种古老的那种。那知道这里啊，你看有六大橱的绘本在这里啊，而且哈、老实说啊，很新，是代表说。两年了，这里开了两年哦，没有什么人知道，没有人什么来看过。导读关闭实体空间之后，把1000本书捐赠到槟城青年体育中心，让好书得以流传，更多人因此而受益。导读负责人也相信，空间的关闭并不是结束。然后导读呢，这个实体的空间在这里潮人居的，它也不复在了，只是这个名号，或者是这个精神，或者是我们这个结构还在的。改天要去做一些书的活动，或者是我们的 pop up 的书的 store， 我们还是继续在做啊。然后我们也自己可以慢慢找出新的路，或者是做新的尝试，我觉得也 OK 啊，也很好啊，也没有，也不算是一个很遗憾的事情。导读空间筹委还是会努力筹备活动，以更贴近现代读者的方式，让好书有机会跟不同背景和需求的读者相遇，发挥更大的效益。之前我朋友有问过我一次，我好像没有用的书放哪里，然后我也是推荐这个地方。就寻宝咯，如果有时候寻到自己喜欢的就很开心咯。好像因为我现在读的 Form 6 嘛，就好像都比较推荐说比较 advanced 一些书籍，然后像而且有些书就它非常贵的，非常贵，就可能有些三位数那一种。上次的话我有拿过一本很好的，是关于生物 biology 的，就我拿到的时候我是非常开心啊。2021年5月，马来西亚疫情严峻，慈济书籍领养中心从6月份开始关闭接近半年的时间，才在11月初重新开放。我是今天才第一次回来，就开心哦，又可以重新有这样多书啊。李彩玲是慈济书籍领养中心的其中一位职工，她是一名职场妈妈，平日的生活重心是工作和照顾孩子，没什么时间阅读。6年前第一次来到这里，也是为了帮孩子找书。一开始我不是志工，一开始我是来领养书，来拿书的人。然后那些参考书，你也不是说每一次来都是找参考书嘛，就是孩子的书拿到了，接下来的就是我找我的书的时候了。有时候可以看到我小时候曾经看过的一些故事书，所以让我有很多的回忆啊。一个星期工作5天，来到这边，就是可能坐2-3个小时。就好像感觉到有能量，可能5天后下班了，然后又过来这边又再充电一下。2021年慈济书籍领养中心开放的第6年，每周开放3天，志工会定期过来值班，除了分类和整理书籍，
也会把书上载到脸书社团，让有兴趣的人领养。我的工作范围 basically 是 provide quotation 给那些领养书的人哦，就是我们会跟他讲这本书多少钱。你们是用什么标准去算一本书大概多少钱？是看他的书是新还是旧，还有他本来的价钱哦。就可能这本书是50块啦，原价，那我们就可能就大概一般30%到一般他原来的价钱哦。在这里，除了可以用更实惠的价钱买到喜欢的书，还能借此行善，卖书所得款项都会捐给慈济基金会，作为慈善用途。这个书找主人是这个什么意思？好像刚才比如说我过给其中一个人，然后他讲不是，这本书不是我的，其实是另外一个人买的，但是我们又当时候又不知道是谁买的那本书，所以我们就放在这边先咯，等我们知道的时候就拿给他了。我在2018已经开始当志工了，在 BAC 当志工，因为当时我本身也是很喜欢看书，然后过来这边就觉得我可以付出的地方，所以就过来了。我大致上是负责 BAC 现在的整个部门的操作，本身是蛮喜欢这个地方的，因为我星期六星期日都多数会来这边，然后就来这边很多东西要做，就包括整理书啦，要播书啦，要算钱啦，然后还有如果进来的大哥他们第一次来啊，还要导览这个地方给他们知道啦，还有另外就是招收志工，因为来中心的人多数是爱书的人，他们才会来中心，起先他们是要来看书，后来就当我们的志工，所以新书有时候它的价钱是蛮贵，所以它可以让那些比较不 affordable 买新书的人啊，能够领养到一本好书，然后它也可以带动那些读书的气氛。之前 before MCO 的时候，也是有一些父母把他的孩子带过来这边看书。在疫情的时候呢，中心是没有开的，因为我们环保站也关了嘛，所以我们就会把书播去 Facebook， 毕竟大家都关在家里没有东西做，有时候也是怪闷的，所以我们也是把书，志工也是回来中心把书播去 Facebook， 让那些大德啊能有机会领养到书。疫情的时候基本上我们就是除了上班，我们就是被关在家里，有时间的话我就喜欢看书，没有书看的话呢，我就会想到，哎，我要过来慈济那边拿几本书回家，回家播的时候我可以看，就是说一个星期的时间啊，可能我看了几本书，然后呢我又播上去，然后那些领养者又有机会可以领养书。有时候你看是自己的需要，但是你做的时候可能也给出别人的需要，因为有一些人在家可能刚刚好也是需要一些书来看。在吉隆坡担任大学讲师的杨美玉，两年前为了找一本绝版漫画而开始加入二手书平台，最后在慈济书籍领养中心找到那本书之后，就成了固定饕客。这两年里面你买了多少的书？应该有超过100本。那你应该买的蛮频密的。几乎都会时常去关注，因为Back 会蛮活跃的，就是都会一直有 post 书。如果是说近期的话，比较难得的是可以领养到那个新加坡一个作词人的书，梁文福。我觉得他写的东西也是，就是个人蛮喜欢的。然后可以找到他已经没有再版的书，所以我觉得是蛮难得的。据我所知，实际的志愿者都是没有领任何工钱，就是他们是自愿，就是去做这份工作的。而且就是要 post 书，是要回答，然后要包括可能别人要看内页啊，你都是要拍给他们看。所以我觉得实际的志愿者在这样子的情况下，然后还能就是这样子回复，这样子每天坚持去 post 书，然后还能把每一个领养人所要领养的书本都完完整整，然后也没有缺漏，这样子送到，所以我是觉得这一点是蛮尽责。在行动限制的情况下，慈济书籍领养中心的志工们依然坚持有所付出，只因为信仰阅读，相信书在疫情期间能够发挥治愈人心的作用。
为我本身也是喜欢看书哦，然后我也喜欢他们的这样的一个 concept， 就讲它不是是一个书展而已，它就是把它弄成一个 more like 一个 experience 哦。你看你来到这边，除了书，你还有盘，然后还有咖啡哦，这三个东西都是我生活中无法缺少的东西哦。泡泡书架就是你等于说是你在泡泡的外面或者是里面，就是你一个人，所以就是安全的意思。这样才安全，在里面看书。嗯，对，就是大家可以有大家的距离，然后你一个泡泡可能属于一个人，而且也是可以坐，可以站，或者在外面只是里面这样子。所以它算是一个比较特别的形式，更有特别的意思，也是疫情下，然后我们跟就是建筑师本身的一个想法。导读空间关闭不久之后，马来西亚政府再度启动行动管制，槟城的许多艺文活动都停办。导读空间负责人张丽珠及他的团队成员一直都在等待时机，再给读者创造阅读的空间。以前我们有一个实体的导读的一个空间，或者是那个小书店，就是人们必须一定要去到那边才可以。然后我觉得我们做一个快闪的书店上，大家都知道快闪就是它不是长久存在的，就是在现实里面，就是你就是那几天或者是那几个小时你要过来，我觉得这些都是可以鼓励大家在这个时候来过来参与我们的活动，我觉得是更好玩，更能够达到我们想要推广那个阅读的目的的，我觉得。同时也希望可以在疫情当下通过实体活动给市民带来纾解郁闷的管道。不少的朋友过来这个活动之后，他们都会觉得很开心，开心的感觉是我终于有机会出来，就是在一个相对安全的一个公开的活动，我终于可以出来，就是终于开始有一些活动在进行。在现在这个时候呢，其实说不要说疫情影响，真正要推广这个拿到一本书，喝一杯咖啡，看这里面的文字，完全不一样的感觉，就是那种时光的享受。还有人肯推荐这样子的一个书展，相当难得。城市里因为有人坚持，愿意克服疫情所带来的困难，让好书及好物能够通过活动分享出去。疫情之下，有活动可以去，有好书可以读，还有好事在发生。Jasper， 刚才那些书都是你自己要捐出去给 BAC 的是吗？不是，其实是从朋友那边收集来的。我有跟一些朋友说，假如他们有旧书，不要乱丢，然后就转给我，然后就去他们家，他们收，然后就再转去 KBSC。有一句话嘛，转角就遇见爱嘛，我们就转角就遇见书了。从小就喜欢阅读的洪万祥，2019年尾发现慈济书籍领养中心之后，无论是收集自己和亲朋好友不要的书一起带过来，还是来掏好书，这里就成了他常常会想要来的一个地方。只要捐的书就是放这边？对，其实不是，还是要交给他们的负责人哈，这个因为暂时还没有人在，我就先把它放这边。然后我要取我上个礼拜订的书。他们会预留给你哦？啊，对，我就在 Facebook 里面跟他们订了，然后付完费，他们就会拍照给你说在哪一个橱里面可以拿，而且这些都没有锁，是靠信任，靠信任，对对对对，包容，包容应该是在外面的那个橱，我们去找吧。他的书柜叫包容是吗？啊，对，我找不到包容哦。那边呢、啊？应该是上后面那个包。哦，后面那边，哦，这边有了。很久没来，不知道这里有宝物了。起到了。就是当年表演艺术很热门的时候，在马来西亚你还可以买到的杂志，在 Popular 可以买得到，现在是完全买不到。OK。之前我跟你讲，原因老人终于又找到另外一本了，
然后我一直没有办法买得到，在网上真的是找不到，然后后来我是在这边真的是没偶尔的时候会找到，今天又给我找到了另外一本，它有一个系列，对，这个肯定会，这不会留给别人。在这里，除了可以替自己找到好书，有时候也能为一些书找到更适合它的主人。我发现这本书的时候，其实在一个角落都很久很久了，蛮多灰尘都没有人拿得动，然后我就把它取出来，因为我本身还有做瑜伽，然后我就送给我的老师，然后他就觉得，哎，这个是的确是很好的一个完整的 yoga 的书来的。First publication 是1931年，然后这一本是可能1972年的重版的吧。啊，这个是我送我老师的时候，我把它记录下去。我想 To complete 2020 years of yoga。这个疫情期间刚好我看很多生死书，有关于善终啊，怎么去准备人的最后那个阶段。很多朋友的朋友往生的讯息很多，然后就刚好那期间又刚好读到这些生死学里面的关怀的书的时候，那种感触会比较深。然后这个 MCO3 的时候，他们就也是一样在 Facebook 上给你订书，可能是拜六是礼拜某一个时段你可以来领书，也刚好在 MCO 里面，他扶持我很多精神上的需要，然后也这么巧就靠近我家，里面有很多我过去想找的书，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关系，就是等于我必须来的地方，可以说是我必须来朝圣的地方。疫情期间，常常在网络上看到的都是负面的讯息，不断上升的确诊人数。许多人正在面对生命和生活的无常，这些讯息都会影响人的情绪，让人不自觉陷入郁闷或者不安的状态中。在这样的时候，人们最需要的是精神上的滋养。由槟城导读空间负责人所主办的活动，就让当地书迷有了纾解郁闷的好去处，而慈济书籍领养中心在行动管制期间，虽然无法开放空间让书迷前往挑书，但里头的志愿者还是尽力把好书上传到脸书社团，让全马的书迷能够借由阅读自己喜欢的书，得到心灵的满足和持续进步的动力。